国产淘宝家皮，买家具还在原地等。小小白买家具，如果不想一人宰割，可以先看直接找良师傅免费咨询，一张品牌、照片、影片，防止你的衣服看到产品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样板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沙发、马桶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家皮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P 工厂定制，甚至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，店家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